界，因为现在大家对于 AI 绘图的讨论度啊，或者说使用这个新工具的人都非常多。那但是以善科科技文艺奖来说，其实目前电脑绘图是不开放用 AI 绘图软体的。那主要也是希望说鼓励大家呢，用自己学到的这个绘画能力去完成有原创性的作品。但其实我们也开始尝试呢，透过这个绘外赛的方式去开办结合 AI 绘图的这个图文故事组比赛。那让对这个 AI 绘图有兴趣的同学，还是有一个可以发挥的平台。那对于大学端的这个老师们来说呢，就是您是怎么看待 AI 绘图的呢？也是一样，以下代表本人立场而已。其实我对于 AI 这件事情，我完全是大力支持。我先分享一下我们学校的形态好了。我们学校其实有美术学院、设计学院不一样。那回到刚刚一开始我讲的，美术学院会比较着重主观，那我们设计学院其实比较着重的是商用，或者是业主，或者是需求这件事。那因为它在一开始的起跑点就有点不一样，所以设计科系其实蛮多老师都会赞成 AI 这件事情。那在这次比赛来讲的话，我知道善科他在这次电脑绘图排除 AI 原因，可能是因为比较不好评审。不过这也当然，因为在我们大学端，我们自己都有点意见这么两极了，更何况落实到比赛，我们会有公平性这件事情，所以他用绘外赛的形式去呈现，我觉得非常的棒。这样，那再回到我自己对 AI 这件事AI 在这2年来讲，成长得非常非常快。就像生成工具来讲的话，像以前我们可能跟学生说，你这边假设举最简单的方式去背修图，以前学生可能要5-6个小时，对，他现在按一下2秒就对，2秒就出现了。那这么便利的话，我其实没道理禁止他去使用，甚至于讲到更远一点点，因为像这2年Adobe 的软体它出了这种一键生成或者是一键去背之后，对，我们系所很多老师他其实会开始讨论说会不会学生以后没工作啊，或者是会不会学生被 AI 取代啊？其实我们在讨论这件事的时候，我都会觉得不需要这么担心。是，对啊，因为它只是一个辅助工具而已。我们真正还是要靠人去掌握这个技术。例如说，我如何去下关键字，或者是我如何透过 AI 去生成我要的东西。因为毕竟在生成来讲的话，你下错关键字，它生成出来的结果非常非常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没有很担心说学生或者是未来人力是被 AI 取代的。了解，因为很核心还是 mindset 嘛，怎么样去构想。对，没错。